现在生活这年轻人，我操！我太难了。迷迷糊糊开始我操！他说一辈子没买过单，这一辈子没上过班，这一辈子没输过钱，这一辈子没被看穿。是谁在吹弹？是牛在背，梦中人物里花难辨是非。脑瓜子就嗡嗡的吧？哎呀！惹出祸端，你才知道后悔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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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镜中花，水中月，转眼这是什么造型啊？脚踏实地，是别致啊！